我倒不信你的父母之仇、家国之恨你会忘记。等你学会了杀人，再完成你我之间的交易。我才不跟你这种人打交道。除了我，还有谁能帮你？有一个，他一定会帮我的。这位姐姐，你不是要带我去见太子吗？这里是太子和太子妃的寝宫。丫丫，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，中式宫廷巨献《倾世皇妃》。